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张光和老师。这个单元我们来练习 Photoshop 里面的复制工具。那在我们的这个单元基本的 Photoshop Basic 里面第4节复制工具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呢，这里有一个图片，我们常会看到像这种蝴蝶对称里面它的花纹或是它的设计呢相当精彩。那么或者是我们今天等等要做成类似这样子，有一个老虎的眼睛，我们可以将老虎的花纹呢做在这个鹅身上，老虎的斑纹啊跟这个鹅呢做一个非常巧妙的连结。那我们可以先将这个老虎的照片先打开放大，然后我们丢到这个 Photoshop 里面来，然后我们再将另外这一张鹅的照片呢也是放大，然后把它丢到 Photoshop 里面来。那我们因为要同时的将2张照片合成，所以我们在萤幕上面呢，我教你一个方法，就是将2张萤幕呢并置在一个范围，并置在一个范围。那这样子呢，我们在使用上面会比较方便一点点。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使用这个仿制印章工具。那这个工具呢，我希望你呢好好的练习。好，那我们首先就是应用这个仿制印章工具呢，我们比如说我们要仿制这个老虎的眼睛到这个鹅身上，那我们左手按 Option， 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游标呢它会变形。好，那按 Option 以后呢，我们点住右手滑鼠点一下老虎的眼睛。那我们来到这个鹅这里呢，你就可以看到这个眼睛的这游标里面呢就有这个眼睛的预览。那这时候你要小心，就是说我们这个不透明度呢，如果是不是很100%的话呢，你可以看到我复制的这个老虎的眼睛呢，它不会很清楚。所以有时候你要知道你是不是这一个不透明度搞错了。那如果是很清楚的话，你可以马上看到这个老虎的纹路呢非常的清楚，非常的清楚。好，那我们再接下来也是一样，左手再按 Option， 右手再点一下老虎的右眼，然后我们再回到这里，这样子你可以看到，那刚好因为老虎的左眼跟右眼呢是角度没有差很多，所以还可以。好，那比如说我们按 Option 呢点住老虎的鼻子这里，然后呢我们可以再看看某一个范围，这样子就可以把这个老虎的影像呢做到这个鹅的身上。如果我们把这个额头的纹路呢点一下，那我们将这个额头的纹路呢做来这一个，做来这一个地方。好，所以你可以借用某一个部分的影像呢到另外一张影像上面。那我们可以看到因为现在这里呢都是在同一层，那我们可以其实一开始的时候可以将这个，如果我们回到最早，那我们可以加一层，然后呢如果我们将这个比如说我将这个老虎的鼻子呢，我们在这一层，然后老虎的鼻子呢我们把它做在这个地方，做在这个地方。那如果我关掉底下那一层，你可以看到其实我们是复制这个鼻子的部分过来，这样子。那其实还有其他方法，我们之前也讲过说，如果我们用圈选呢，
我圈选套索工具，我圈选这个范围，然后呢，我们在这个选取里面呢，我们选取的是这个，在修改里面我们可以用羽化，对不对？羽化呢，我如果多一点点，比如说15个 pixel， 然后这样它就会有一点柔，这样它就会有一点柔，你可以看到会有一点柔边。那如果我们把这一个把它拷贝好，然后我们把它贴来这里，也是在上层，我们把它贴进来。你可以看到因为我15个 pixel 的柔边，所以它就会有一点柔的位置。那如果有一点跑出去呢，也没有关系，我们用这个橡皮擦呢，可以将这个部分呢擦掉。那橡皮擦如果它是不是很，我们可以，比如说我们橡皮擦可以将它的硬度调整一下，那我们这边可以擦得很干净，好不好？所以有很多方法，有很多方法，那希望大家可以交互应用。